准备脱离战场。 和兵种营，今年首次参与飞弹发射。飞弹发射！加上飞弹发射！警告器锁定目标，向上爬升，将到达海面。飞弹发射！在机动掩护下，加速向前进入射击位置，准备使用三菱机炮对敌。 为求助地面部队与歼敌军于水际，连今年量产配发部队为机步排火力骨干。核心战斗车已采取对准目标，火箭发射了。弹幕火箭火箭支援地面部队对敌后续氧气补给车实施火力制压射击，反装甲等多种用途，火箭发射了。 我说过，国家安全从来就不是靠卑躬屈膝，而是要仰赖最坚实的国防。而我们所有的国军官兵就是国防的核心。汉光演习是国军每年年度的大事，验收我们国军战力的发展，更是要让国际间看到我们守护国土的决心与努力。